Come on, baby。基本上他从上车就一直睡到现在，我觉得他可以从 KL 睡到去槟城啊。在槟城也是蛮多是pets friendly 的hotel， 所以你在别的地方就比较难找到。如果你是Melaka啊，还是 Bodisan 啊那种，就好像都没有几家 hotel 是 for 狗可以入住的。So before that， 我也打电话 confirm 了，他们是有可以带狗狗入住的。Come on, baby。One more time。它应该是旧楼翻新的吧？来 ，Let's go。Oh my god， 这个太传统的味道。Oh my god。还不错哦，这里的阳光，这是我们的房间。Come on, baby。One more time。那个钱哈。哦，原来槟城开了这么多新的东西，对，还蛮大的。因为我们到了海之咖啡啊，没有开。我们现在来这个Monga鸡扒打包回去吃。嗨，这个是那个青雾的虾面，很出名啊。不情愿，一脸不甘愿。阿里Nasi Lemak，听说很出名。
像怕的咩？Hey, what are you doing? Hey, hey. 小偷偷偷进来人家的店。再来这一家，差不多。现在我们刚到那个饼家，然后要去买手信回去，就是现烤出来，然后就很多人排队，哇，要排很长队耶 ！My God， 很出名的那个豆沙饼干很香。好，绝了，加辣。This is what I got 才第一只狗狗啊，楼上还有很多。嗨，你给我的照片。是他们送的羊奶的 ice cream，ice cream。Oh no！ 哎，这个2、3倍、4倍。我不想被狗围，所以我把这个中胆交给你。回 KL 今天就到这里啦。然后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点赞、订阅，还有帮我 share 出去啦。那下次我会越做越好。然后你们有想要看什么影片，可以跟我讲，在下面留言哦。Shelby， 嘿嘿，拜拜 ，sit down，sit， good boy。恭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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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